相信最近兄弟们都了解到，在周年庆版本的更新当中，所有的生化地图都有乱斗和进化，并且酒店和秦金字塔现在也是放到了匹配大厅的首页。然后昨天我就在想啊，这个秦金字塔它本来是方块，对不对？那没了方块之后，这怎么守呀？然后我就上体验服看了看，果然现在没有了方块。不说哪个点能不能守得住吧，就是我感觉有很多的点进都进不去。大家看我现在头上的这个凉亭，没了方块之后就上都上不去，所以说我就挺好奇啊，兄弟们，这咋打呀，兄弟们？然后这个狗洞也是，我感觉来2个钢铁就没有办法了。关键是大家看这个狗洞的1楼还没有办法上来，比如说你要守1楼，你就只能在1楼守了，没有办法。所以说我的感觉是，所有图加乱斗确实是件好事，但是方块图就是方块图啊，方块图没有必要加乱斗的，而且你还放到大厅的这个首页，对不对？我感觉你放到野房里面，这个放野房没事，首页放这个图，不如放一首迷失边城，我感觉那个图很好玩。说句实话，那个图人类和鬼都有体验。那为什么那个图会凉呢？当时暴君没有削弱，然后暴君卡个角落，你人类只有榴弹才能打到他，又打不死他，然后他又丢锤子，2个锤子死一片人。所以说啊，那个图后来还下架了匹配，然后就基本上没人玩了。但地图做的还真不错啊，至少比这个图要好一点吧。当然啊，一切数据还是以正负为准，不一定这个图就放到首页了。但是如果说它真的是放到首页，那咱也真的没什么办法。好的，那我们今天给兄弟们说一说其他的一些重要更新。首先是曼陀罗商店的更新，大家注意，在周年庆的其中一天，所有的永久道具都会打半价，然后呢，期限的道具是3折，但只有这一天，并且这一天会赠送10次的免费刷新机会。那这里肯定就会有聪明啊又伶俐的这个女粉丝可能会问，那曼陀罗的商店有没有什么重要的生化装备啊，火哥哥？那这个还是有的，兄弟们。比如说斯泰尔蝴蝶，它这个半价就是400块钱的话，相比一开始的原价是3套的周年礼包是600，还是便宜一点点的，但是我觉得还是贵，因为一开始蝴蝶最便宜的时候，你们知道多少钱吗？4-5万 CF 点，但是蝴蝶还没有火起来，很早之前。对了，正好问一下各位大佬，如果说大家没有半价的时候，就平常的曼陀罗商店，有没有兄弟刷过400块钱以下的？可以弹幕里面跟我说一下，我好像没有看过。然后你如果打爆破，大家看 COP 多天神还有那个雷暴都是400，这个爆破模式的装备就看各位大佬自己的选择了。那蝴蝶400块钱的话，如果说你没有蝴蝶，然后又真的想要，可以考虑。接下来是游戏内声音设置的更新，你队友的无线电的声音终于是能把它取消了，并且不会影响你自己的连杀的声音，这个改得很好啊，不然这个野房里面有很多兔奶奶搞得真的是耳朵太吵了。好的，我们现在把队友的无线电声音关掉。好的，我们再来听一下声音。你一定可以的。你看我自己的就能听得很清楚。队友的就完全没有反应，完全听不见，这改动的确实挺不错的。然后兄弟们要注意啊，在更新之后，大家点开这个声音，然后这边也能选择爆分的声音，还有游戏内的环境音。注意，你如果是默认的话，这个一定要拉到最高，不然你听不见那个爆分的声音。这个效果音你可以开低一点。但是大家看这下面的2个，一个是游戏内环境音，还有一个是击杀图标的音效，就是爆分的音效，它属于是这个效果音的子分类啊。但是这个一定要调大，这个你调小的话听不到，这个调小一点没事。大家听我声音。听不到爆分的声音，对不对？然后把爆分的声音拉大，这个声音不改，这就很明显了，对不对？总的来说，这个声音设置更新的还是挺不错的。最后我们再来看一看游戏内幸运抽奖的更新。首先是夺宝，夺宝的话里面是有王者凛冽，就是王者烈火的皮肤，然后王者死神的话感觉有点跟不上了，然后迷的话是英雄级的角色，可以自选属性，但是打实话来说用处不是很大。生日快乐系列呢，这个新道具还没有发，等发了之后再给兄弟们做好好的道具展示。然后是王者轮回的更新，里面有王者风势、王者之士的皮肤版本。哎，一说到这个王者之士，就想到很多年前一些不太好的回忆啊，兄弟们。然后是这个荒漠琉璃，荒漠琉璃长得有点像沙漠玫瑰，但是呢，跟生化来说是没有什么关系的，打挑战模式的。然后是盘龙月星，注意这些都是觉醒的，是有那个子弹加成的。然后呢，下面有3个新的系列，也是等发了道具之后再给兄弟们做展示。然后是许愿，许愿里面有个星神长人圣莲，注意啊，兄弟们，这个不是英雄级武器啊，所以说不要买错了啊，兄弟们。然后那个喵星特勤，差点又说成完了啊，这个喵星特勤换成了长生圣莲的其他系列。好的，今天的视频就给兄弟们说到这里，希望对兄弟们在更新之前有所帮助。喜欢视频的兄弟们可以帮忙点点赞、投币支持一下，最近感觉硬币好少，兄弟们大家可以帮忙投个小硬币，感谢兄弟们。好的，咱们就下期视频再见，各位，拜拜。